翻开经本第一页。咱做伙上讲第六页第一段。佛说阿弥陀经，离是我闻。一时佛在下为国，依此结果道完，以大比丘经，千米的我实人意，该是大阿罗汉，众所必识，中我下离佛，摩罗天人，摩罗迦叶，摩罗迦仙言，摩罗提提罗，离波罗，就离万多天，难罗，阿难罗，罗有罗，交换摩提，因有罗波罗罗，加有罗夷，摩诃迦毗那，波提罗，阿妙陀罗，离是定诸大地主，遍诸菩萨摩诃萨，文殊师利法王主，阿逸多菩萨，见多菩提菩萨，上清净菩萨，以离是定诸大菩萨，结识地愿因定，无量诸天大相依，密时佛道中我下离佛，将是西方80万亿佛道，有世界莲花业道，离道有佛，阿阿弥陀，今现在说法，下离佛，彼道何道名为极乐，其道众生无有众苦，但受诸乐，故名极乐。有下离佛，极乐国土，七种难顺，七种罗网，七种行事，该是数宝周匝为遥，是道彼道，名为极乐。有下离佛，极乐国土，有七宝仪，八方月水，充满力量。地地顺意金沙破地，数天大道，因地琉璃多类合成，上有六个，亦以因地琉璃多类比喻，下诸那那以养色之，利用莲花，大如其轮，清色清光。红色红光，下色下光，黑色白光，微妙融结，下离佛，极乐国土，成就二世功德庄严，有下离佛，彼佛国土，上作天宫，风景为地，昼夜六时，有天万朵罗花，以度众生。上以清淡，高以仪贴，圣众妙法，用他方十万亿佛，皆以十时，还道温度，是经验，下离佛，极乐国土，成就二世功德庄严，有处下离佛，彼佛上有种种奇妙特色之妙。下佛方丈灵父下离大灵灵界，用灵奇妙，是诸众妙，昼夜六时，出头那音，地音天上，我音我力，七菩提分，八圣道分，离是因缘，离度众生，闻是因意。该识念佛、念法、念经，下离佛，密佛为诸妙，是
所以假合，彼佛国土，无三恶道。下一分，彼佛国土，上无恶道之名，何况有心，是诸众鸟，乃是阿弥陀佛。有缘法音宣流，天马所作。下一分，彼佛国土，离妄随动，诸佛行事，一佛道我，出离妙音，一如天千中来，同时彼佛，闻是音者，自然开显念佛、念法、念经之心。下一分，彼佛国土，成就一时功德庄严。下一分，以利益因何？彼佛国土和阿弥陀。下一分，彼佛光明无量，教习丰富，无所障碍，是佛何为阿弥陀？又下一分，彼佛受愿，一力人民，无量无边阿僧祇业，获名阿弥陀。下一分，阿弥陀佛成佛以来，已经是业。又下一分，彼佛有无量无边成佛地主，该阿罗汉，为是算数之所缘的，诸菩萨众，应无一时。下一分，彼佛国土，成就一时功德庄严。又下一分，念佛国土，众生生者，乃是阿弥陀智，其中都有一仙佛处，伊所成道，为是算数所缘的之，但可以无量无边阿僧祇算。下一分，众生闻者，应当发愿，愿成彼国。所以假合，得以是诸上善人，以为一处。下一分，不可以小善因福德因缘，得成彼国。下一分，若有善男子善女人，闻说阿弥陀佛，见其念佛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若三日，若四日。若5日，若6日，若7日，一心不乱，历年中时，阿弥陀佛已入圣众，天在以前，是因中时，心不颠倒，建立空性，阿弥陀佛给我国土。下一分，莫言是义，不说出言，若有众生。闻是说者，应当发愿，成彼国土。好，咱大家给咱差不多37页的纲表，37页的讲表。那么咱已经说明到这本经正宗分这个当中，说法的庄严，这个内底众妙演法。那么众妙演出什么法？有5经、5力、7菩提分。那么咱研究到7菩提分，那么就第37页的纲表。那么咱来研究这个极乐世界众妙的演法。那么说演出来这个法，咱来当受用。毋是讲，就将来这个极乐世界再来学就好啊，毋是安尼。咱来知这个法是啥物作用，会当帮助咱开悟。因为咱众生都安怎讲，迷糊，迷伫世间的局面内底，所以看代志看袂清楚，常常安那假当作真的。以假为真，比如讲把这个辛苦，这个辛苦是假的，是暂时少咱大，啊，毋过甲当作真的。所以为这个辛苦追求
梦，做着足多业，则害着家己生生世世伫六道当中受苦受难。为什么安尼呢？因为无法啊，所以咱来当来学佛有法，会当帮助咱破迷开悟。我照着有个眼光来看这个世间，会当当感悟爱世间原来是安尼。不敢讲世间的一切无一项是咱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拢伫无常变化。所以咱一生所打拼啊，哇，安尼努力，累积足多的财富、地位、欢喜，安尼一生落落所追求的，咱以为讲会当永远是咱的，都事与愿违，无一项咱做会去。来的时阵，你啊看一个人来，知影这个世间。来的时阵空空，走的时阵呢，也是空空走。所以，咱才知影讲，哎呦，学佛这重要的。到底咱出去做人要创啥？佛才甲咱讲啊，会当得到这个人生非常难得啊，足宝贵的，人生难得。啊，得到这个人生要创啥？要来修行，会当借这个身躯，我来修行，来念佛，将来就会当跳出三界，了脱生死。安尼，咱伫这个人生就价值。啊，我若无来修行，无来修行，好啦，好，我即摆做台湾上好个，哦，财产一来一去。哎哟，田地厝客、楼仔厝拢是我的，拢是咱的。啊，毋过有一天时间到，古代地讲，一旦无常到，方知梦里人。有一天无常来的时阵，咱才知影原来你创啥？你做面包啦。人生就咱像一张梦。我即摆做好业人，哦，好业人的梦，安尼足青名的，安尼足摇摆。哦，我选着总统啊，哦，做总统的梦。啊，有诶，哦，做皇帝的梦。江山是我的啦，永远是阮好家的江山。倒一个皇帝，你后看即摆搁伫咧，拢是做一张梦啦。当到人生的最后，讲，迄当阵啊破病啊，迄当阵啊，才讲我讲，哎哟，啊我遮侪钱，啊我这病态袂好，哎哟，我地位遮悬，是啊人我无法度食饱鱼，无法度食饱鱼，因为这个身躯是假的，有一天会害去，啊伊当阵才讲我讲。无一项倒会走，万般带不去啊！万般带不去，啊！迄当阵到五拢收完。所以有智慧的人，趁钱啊！我拄着无法，我就讲我。对啊，将来啥物是我的？这厝敢我的，车敢我的，田地厝客敢我的。话讲，我的名登记我的名，哪毋是我的？暂时登记你的名，照你保管的。有一天，咱目睭若开，拢是别人的。所以，无一项带会走，万般带不去，唯有业随身。咱一生所做的种种的善业、恶业。看到咱这个新闻，搁去六道，搁去投生。那么一个人主讲，伊在生有念佛，有信愿要去极乐世界。那么到了伊临命终时阵，这日本天皇听讲，为处愿王不相下仪，以一切时引导依者。
到临命终的时阵，无一项都会走啊。啊，毋过这个人伊平常时你听经念佛，伊有发愿要去叫世界，那么伊这个心愿，这叫做愿望，到伫一切时引导着伊的心魂，伊刹那中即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因为这个愿就感应着阿弥陀佛来接引，所以去到极乐世界安稳啊，安全啊。迄个所在无六道轮回，迄个所在嘛无种种的苦。伫极乐世界修行，安怎修哦？享受就是修持，伫种种的享乐当中，道业不断进步。咱伫遮，这叫做娑婆世界。啥物叫做娑婆？堪忍，将忍耐。你要伫这个世界生活，你要足忍耐。为啥物？会拄着足多逆境，人生种种的问题，大风大雨，你要忍耐。所以叫做堪忍的世界，娑婆。啊，伫娑婆世界。我要修行，要学佛，就爱安怎要食苦，有法度忍受种种的苦，都要再当提升。所以你落雨，哎呦，你落雨，敢要出门，无吼，我看今仔日莫去听经海带，看到落雨就爱出门啊！哎呦，3更半暝要工作了。哎呦，爱困到要死，敢要去？啊，我看无差我一个啊，先讲一届。咱是我人你艰苦，啊，我无法度啊，听经我嘛无法度啊，做了去工念我嘛无法度啊，我破病啊，破病。你啊看咱要修行，若我都食苦，咱就叫做海带就气绝。所以伫咱娑婆世界，道业要进步，必须安怎？以苦为师。这伫佛经内底讲，诸佛以不苦为法师。所有的诸佛安怎成就的？以咱世间8种的苦来做老师，会当伫这苦当中感悟精进。会当伫这苦当中，能够食苦当做啥？食苦，这个苦来我毋惊，反正我就是要念佛。好，我今后我安怎艰苦我嘛毋惊，反正我就是要去来极乐世界，有这种的坚定的信念，就要做一定当成就。咱伫遮是来讲。有诶无拄着即个法门，即生食足侪苦诶，无法度解发。后一生就爱搁继续来修哦。要搁来修行，必须要搁得着人心。咱头头讲，人心难得，无一定得着人心。若得着人心，有关难闻嘛，无一定会当讲听着佛法。有足侪人过去投生。就袂记了啊！这叫做菩萨戒因之力。搁去投生，搁另外一段生命，真实代志拢袂记了啊！所以有真济，伊即生修行，是我足好诶。啊，毋过伊是念有要求生西方净土，啊，命运无断啊，所以继续搁去轮回。啊，因为前一生有修行，有布施，这内底有福德。第二生就享受荣华富贵。那么伫享受当中，知影要来修行无？袂记了。哎呦，你甲讲人生是苦海，将来的无常，伊甲你讲啥物无常？我即马苦到要死。要食有通食，要用有通用。茶来伸手，饭来张口。你甲我讲世间是苦，苦伫倒？我都体会啦。伊毋知讲伊会当即生遮好康，过去先修行来，
啊，无伊拢袂听了，就伫享受当中就去做伙，为着食，已经飞干飞机无食，涂骹走的干呢，四个恋爱汽车无食，水底游的干呢船无食，啥物就食啦，做着足济杀业。过来为着名，为着款势，搭甲人争哦搭哦，做足多业。那么做这业，第三先我要对落。所以为啥物分科学无心？伊讲若有心者应当发愿，愿成彼国。你若有听到这个法门的？你就要相信，你就要发愿。极乐世界种种的清净庄严，是我释迦牟尼佛亲目睭所看到，我见是你，我亲目睭所看到的，你就要相信，就要发愿。会当到极乐世界去，就会当解发成事；会当到极乐世界去。咱这个世间种种的苦，伊也拢无。咱这个世间有啥物苦？生老病死，去到极乐世界，这些苦拢总无啊啦。因为这个环境叫做净土，为莲花化身出来了，莲花心无生苦。本来一化身出来，30以上80岁以后。道佛的相貌，道6种神通，伫极乐世界，你也知迄个莲花身，嘛叫做金刚那罗延身。金刚是形容，以咱这个世间上坚固上顶的是啥物？金刚钻，所以用金刚来形容极乐世界迄个莲花身，叫做金刚那罗延伸。金刚不坏，所以莲花心一化身出来，大丈夫相，不是像咱这个世界安尼啊。哦，安尼时段足辛苦，豆豆请，豆豆邀，经过10冬、20冬，中大成人，极乐世界不是啊。莲花心一生出来就是30以上，80岁后，大丈夫相。过来，迄个身躯袂害去，袂看病，袂老，不会衰老。会当伫极乐世界住偌久，甲阿弥陀同款，无量寿。阿弥陀叫做无量寿佛，咱去到极乐世界，咱叫做无量寿人。并且你要啥物拢有。咱头拄讲着，咱即个世间，我要爱伊，我要生存，种种的需求，无一定拢记得着啊。所以即个世间，我觉求不得苦。你啊体会当者，我用心安尼，年年日日安尼一直要追求，我要一项，我要一项，安尼真紧啊。结果发现袂得，啥物事？好苦哦，求不得苦。过来，伫咱这个世间，咱无介意定拄着了。你奇怪，这个人，我无介意安怎，定要找我的麻烦，无就定得一个面笑，咱看奇怪。事实上，毋是这一身啊，这缘拢是宿世结的。所以你来看，有的人咱阿捌也无熟悉啊，一看到就感觉足亲切。像我看到董师兄，我就感觉足亲切。很奇怪，怎么这么亲切？第一个看到就感觉足亲切的。啊，这毋是即生才熟悉啦。过去生就结着这个缘啊。所以人甲人拢有缘，有缘才来斗阵。啊，是啥物缘？4种缘，毋是来报恩，就是来报怨；毋是来讨债，就是来还债。所以，
拄着啊，拢是有缘。啊，定定拄着啥？拄着无好诶，咱讨厌诶，这叫做冤家安那路下啦。所以，伫即个世间，就受即种苦，行到倒位，就一定会拄着。啊，过来，咱爱人定定要甲咱分开，因为无常嘛，每一个人拢一段时间尔。生离死别，足苦足苦的。啊，这谁会当忝买？当在咱爱人要甲咱分开的时，这种苦，所以我家己的阿姑甲阿弟，伊的查某囝18岁车祸过身。甲即摆偌久啊？10几年啊！我阿囝若受着伊的查某囝，嘛是搁咧目屎。你若看我已经10几年甲即摆，只要受着伊的查某囝安尼请，安尼教育、养育到18岁，结果伫路的轿车一日酒醉甲弄死，安尼受着头受着。你看世间，还阁有啥物比这较悲哀？所以爱的别离，大家就会拄着啊。啊，阁来咧，将来生死这关上大关，每一个人来讲，人生的最后，要安怎走？哦，这真侪艺术咯。啊，你若讲艺术，对。有诶走是走甲足凄狂诶，有诶走是走甲足恐怖诶，有诶走是走甲哪会足安详诶，有诶走是走甲足自在诶。等于白白，咱讲甲白白死，啊尼遮尔济无共，遮尔济无共。啊，一般拢是安那？一般拢是足凄狂的、足无奈的、足毋愿的，安尼足艰苦。一般拢是安尼。啊，这苦，咱世间来到这个世间，就拢会拄着。啊，你头拄无讲着，伊当走到足安详的啊，啊走到足自在啊，爱是啥？所以，念阿弥陀佛啦。啊，恁伫台中护持的莲友王先，安尼咧走的时阵足自在。我顶回来有讲，阮咱母义兄的妈妈，母义师兄的妈妈，伊咧往生的时阵，老衰啦无啥物病，啊，不过就是老衰。啊，老衰其实就真艰苦啦我们这个世间的劳苦就很难受。啊，不过无啥物病就是老衰尔。啊，人足稀少的，倒伫眠床。要往生迄天，10点外，莲友拢来甲看，来甲加油，加油哦，念佛咯，佮点头，佮大家再见，再见。迄当阵无法度讲话啊，用手甲大家道别啊。10点外甲大家道别，啊，大家就陪念佛，念到12点半。都伫大家念佛声中，安尼足安详。所以头拄董师兄你讲，董师姐经典，我绝对相信。你看看一个人安尼挨磨足艰苦的，足艰苦的，他已经看过了迄种挨磨的苦是啥物苦？我们在台中曾经去住念到一个挨磨的师姐。哇，艰苦你知无？伊个毛笔做落去无偌久，就搁疼，就讲，足疼的啦，足疼的，足疼的，我就一直哀啊。啊，莲友后来去甲陪伊念佛一段时间，伊慢慢就转过来啦。阮若爱看足疼，伊就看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一句一句。啊，无你看是安怎看呢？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阿弥
是安尼两个。那个录音带还录起来啦，我们台中连友给它录起来，来你回去听听看。我们不要到了临命中那么苦的时候，我才要觉悟，才要念佛。我现在身体还好好的，我现在赶快拼，即马较紧拼两回功夫，累积是更加福德的资粮。后边就当像董事姐安尼，所以讲董事姐人虽然真艰苦，无连友伫边你甲念佛，还是可以跟着念佛。那么到了往生前，眼睛张大了，满脸的笑容，看到了谁？看到了佛菩萨来接他了。注意，你看伊的面，你就知影，伊主讲若是看到什么物件，伊个面是足恐怖的面，足惊吓的面。那不一定是看到佛菩萨了，不知道看到什么，有可能是业相。一看到是足欢喜的，你目睭瞪啊足大个，足欢喜的笑容的面，笑面。看走20秒，慢慢咱放随缘，安详自在往生。哇，董事姐好了不起哦，真的太棒了。那么这是咱要学习的啊，后日我嘛要安尼，为什么这艰苦嘛是要拼来极乐世界？甲多咱讲啊，极乐世界真的苦拢总无。我去到极乐世界，注意我要爱啥就有啥，事意得意，事实得实，这拢是佛经内底所讲。咱修行所需要的资粮，阿弥陀拢甲咱传好啊。去到极乐世界，只要专心修行就好，啥物都免烦恼。过来，会搁甲爱人分开无？注意，去到极乐世界，每一个人拢是无量寿，所以咱这个世间曾经有一个秦始皇，伊要求啥物？长生不老药，有无求着哦？求无着。实际上，这个世间无长生不老的药啊，毋过有长生不老术，有长生不老的方法。是啥物方法？就是念阿弥陀佛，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你就会当长生不老。所以，足侪祖师是知影讲极乐世界遮好，会求一个谭鸾大师。因为啥物修行，就是惊死。我有一天我会死了，我死时要去倒？所以当阵较紧去求世界求。后来叫求着仙金啊，然后安那修会当做仙做神仙，不过做神仙换200岁、换300岁时间安那嘛是会到啊。后来拄着一位西个高僧，才甲讲，这个世间无长生不老的药啊啦，不过有长生不老术是啥物？伊就互伊咱净土的经典来。你修这个法门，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自然长生不老。所以祖师是安尼成就的了。所以咱讲爱别离，去到遐永远斗阵啊。所以我定下甲我妈讲，妈妈，你若希望讲甲阮遮囝孙拢做伙吼，你定爱安那好好念佛咯。你去极乐世界，将来我嘛要来极乐世界，咱这囝孙仔拢来去极乐世界，永远安那，永远袂阁分开啊！你若无去极乐世界，哇害啊！你无去极乐世界去倒？去着倒，毋知去倒一倒啊！走去畜生道、无鬼道、地狱道，
啊是走去天顶人间，哇，安尼要搁见面，遥遥无期啊！所以爱别离苦，叫做世界无啦。啊，过来环境为苦，叫做世界有无嘛无？因为叫做世界拢是修行的菩萨，叫做诸上善人聚会一处。所以咱去到极乐世界，大家拢是对着这大菩萨做位修行，听经闻法，对着这大菩萨到西方世界去普度众生。那么咱伫这个世间，所有的苦，去到极乐世界完全拢无，并且伫这个环境当中，享受就是修持。享受种种的娱乐，咱的道业就不断提升、不断进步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叫咱去叫世界的原因。惊咱唔相信伫后壁，佫提出六方的诸佛来做证明。伊讲，如果今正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之力，讲像我今仔日来赞叹阿弥陀佛。安尼创造极乐世界不可思议的利益，东方已有阿相比佛、须弥相佛、大须弥佛、须弥佛、妙音佛，你是顶天河三所诸佛，像天河山这么多诸佛，讲伊提高出光中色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说成是的，拢伫伊的佛国显着。光中色相，广长舌是佛的说法相。那么现着光中色相要创啥？拢看到伊的佛国众生，当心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，一切诸佛所护念经，你都要相信。相信这部经，这个法门是所有的诸佛所护念的这部经。那么，六方的诸佛拢安尼劝伊的众生往生极乐世界。那么，老众生修这个法门，伊讲老众生闻是篇受持者，去闻诸佛名者，会当听到这部经，照着这部经安尼来修行，就得到诸佛之所护念。就受着佛甲咱护念，一直护念到什么时阵？护念到咱成佛为止。所以这种大利益，释迦牟尼佛是来讲种慈悲的慈悲到了极点。啊，不过这个法门，啥物就好，一个缺点，什么缺点？难信啊！众生听到，伊我都相信。伊无法愿要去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无法度来甲接引。啊，再来是咧法，我一听到啊，虽然讲你还有怀疑，无要紧，我来听经。逐礼拜我来听涂老师讲经，安尼我来研究这经典啊，确实就是安尼。这是我伫经上甲咱讲的啊，这个利益，迄个利益，哎呀，一条一条。佛绝对袂讲袂差，袂甲咱骗，自然咱的信心一天一天增长，咱的愿力一天一天恳切。你用着清心切愿，老老实实来念佛，那么这生咱解脱就有希望。所以这最重要的吼，咱为什么要来研究净土的经典？咱必须要知影佛伊的慈悲心，咱才会当安那好法珍惜。佛就是要让所有众生都会当解脱成事，再来这个世间实现。啊，就是要让咱外面的众生拢会当同生成就，才讲出这个法门。所以咱真福气啊，会当得到这个法，真的要好好珍惜。好好珍惜。然后因为时间超过了，历尽之意，咱就等待后一回再过来补充，来说明。
那么最后咱个来练功夫。做书过去讲哦，咱将来要靠这句阿弥陀佛，毋是将来。